欢迎来到明星新闻 MKN Star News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37%暴涨只是开始，杨洋回归引爆内娱最贵个人崇拜，《凡人修仙传2》官宣之后，关于杨洋片酬与项目估值的讨论迅速从业内蔓延到全网。最初只是几句带着调侃意味的杨洋单位换算公式，很快就演变成一场关于流量、资本与内容创作关系的深层拷问。人们开始意识到，这已经不只是一个演员回归剧组的普通新闻，而是一次极具象征意义的行业事件。在资本视角中，杨洋的回归被定义为确定性。在一个充满不确定性的影视市场里，这种确定性意味着流量预期、广告变现能力、平台推荐资源以及海外发行溢价的全面提升。也正因此，那份流传于投资圈的内部测算报告才会显得格外刺眼。IP 估值24小时内上涨37%，这个数字本身几乎等同于在告诉所有人，在当前的内容工业体系中，人已经可以凌驾于故事之上。但问题也随之而来，当一个演员的商业价值被无限放大，是否会反过来吞噬创作本身？有参与剧本开发的业内人士透露，《凡人修仙传2》的剧本会议结构已经发生了明显变化。传统意义上的情节逻辑、人物成长曲线、世界观构建，这些曾经占据核心位置的讨论，如今不得不让位于另一个优先级更高的命题：如何最大化杨洋的银幕呈现。甚至连镜头设计都开始围绕脸部光影如何更立体、动作如何更利落进行反复推演。某种程度上，这并非个例，而是近年来古装大 IP 项目的普遍趋势。但在《凡人修仙传2》这里，这种趋势被推到了极致。那套被称为修为可视化系统的特效设计方案就是一个典型例子。它试图将角色的内心波动与灵力变化进行绑定，通过视觉语言放大演员的细微表演。技术层面无疑是进步的，但创作逻辑却耐人寻味。当情绪需要通过高成本特效来翻译时，这究竟是在增强表演，还是在替代表演？更复杂的是选角机制的变化。围绕紫菱仙子的讨论已经从谁更适合角色转变为谁更匹配杨洋。一份内部评估表中，候选演员的排序依据不再是试镜表现，而是商业数据、杂志封面数、代言品牌等级、社交媒体活跃度。这些指标被量化后，与杨洋的单位价值进行比对，最终形成一种看似理性，实则单一的筛选逻辑。这种逻辑带来的直接后果是演员之间的功能化，他们不再只是角色的诠释者，而成为匹配顶流主角的参数模块。谁的数据更接近，谁就更有可能进入最终名单。至于角色气质是否契合，反而被放到了次要位置。与此同时，制作体系内部的权力结构也在悄然改变。杨洋不仅以主演身份回归，还获得了联合出品人与多环节顾问席位。这种配置在业内并非没有先例，但在一部如此体量的项目中出现，仍然具有标志性意义。它意味着演员的影响力已经从表演层面延伸到决策层面。支持者认为，这种模式能够提高项目效率，因为顶流演员更了解市场反馈，也更清楚观众期待。反对者则担忧，当创作权力过度集中于个人时，多元表达空间将被压缩，项目最终可能变成单一审美的产物。与此形成鲜明对比的是第一季女主金晨的处境。她的粉丝后援会公开表示未接到任何接洽，这一信息被解读为原班人马承诺的某种落空。在资本优先级排序中，可替代性成为衡量演员的重要标准。显然，在当前的评估体系里，
能够撬动整体估值的只有极少数头部演员。这种落差也引发了观众层面的讨论。一部分观众表示理解，认为商业项目本就需要考虑收益最大化。另一部分观众则开始质疑，当配角与女性角色被边缘化，故事是否还能保持原有的完整性？值得注意的是，社交媒体上的声音并非一边倒，在铺天盖地的争议中，也有大量来自粉丝与路人的祝贺式评论。他们将杨洋的回归视为一种强心针，甚至是对国产仙侠剧的一次提振。恭喜杨洋回归韩历，这才是书粉心中的天选男主。有杨洋在，这部剧至少质量下限有保障，期待值直接拉满。37%的估值增长不是没有道理，这就是顶流的号召力。终于等到正主回归，希望这次特效、剧情都能对得起演员。别人是演角色，杨洋是让角色活过来，这就是差距。恭喜剧组锁定核心，这波稳了，坐等开播。希望紫菱仙子也能选个同级别的演员，强强联合才好看。国产修仙剧终于有机会再上一个台阶了，加油！资本看中杨洋没问题，但也希望别忽视剧情，期待双赢。杨洋家顶级制作，这配置已经赢在起跑线了。双引号，这些评论呈现出一种微妙的情绪结构，既有对顶流号召力的认可，也夹杂着对内容质量的隐忧。观众并非完全被流量叙事说服，他们在期待与警惕之间保持着一种复杂的平衡。回到更宏观的层面，《凡人修仙传2》的案例其实映射的是整个行业的结构性问题。当流量可以直接转化为估值，当演员成为资本定价的核心变量，内容创作就不可避免地被纳入一套量化体系之中。这套体系强调效率，强调回报，强调风险控制，但也可能削弱艺术表达的弹性。那么，这是否意味着以演员为中心的模式注定会失败？未必，关键在于平衡。如果杨洋的个人价值能够被合理的嵌入到叙事之中，而不是凌驾其上，那么这种模式或许可以成为一种新的工业路径。但如果所有创作决策都被杨洋单位主导，那么最终呈现出来的很可能只是一场精密计算的视觉工程。从观众角度来看，他们真正关心的仍然是故事本身。韩立的成长，乱星海的冒险，人与命运的博弈，这些才是《凡人修仙传》的核心魅力。如果这些内容被保留下来，并在工业化制作的加持下得到强化，那么无论背后的资本逻辑如何，这部剧都有机会成为现象级作品。反之，如果一切都沦为顶流展示平台，那么即便前期数据再亮眼，也难以支撑长期口碑。因此，《凡人修仙传2》所承载的不只是一次续作开发任务，更像是一场关于行业未来的实验。它将检验一个问题：在流量与内容之间，是否存在真正的共赢路径？也许答案要等到开播之后才能揭晓。但在那之前，这场围绕杨洋单位的讨论，已经提前把整个行业的焦虑与期待全部摊在了台面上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。